家庭电路不求人，每天分享小窍门。今天这故障见过的人不多，就之前也合不上是吗？合上了，合上一会儿就调。一会儿就调。不定时跳闸在我的视频当中有很多，但是今天这一个不一样。像这种不定时跳闸最好用的就是前行表，一定要用毫安的。毫安前行表零火线一块掐，看声音电流24毫安，漏电，那这指定是漏电。漏电？哪还漏电啊？还不知道现在。哦，还太差。掐其他的线路零火线一块掐，声音电流0.00，这一路0.83、0.78都正常不漏电，只有中间这一路是漏电的，20多毫安。到了30毫安它就调。把所有电器都插上就行。调了。超过了。像这种跳闸的频率一般是轻微漏电，把下面的分路线拆掉，指针万用表打到乘10K，测量地线和火线，看指针100到头，测零线也是漏电。摆到头了。开始往下走，接下来该如何维修呢？首先要找到一个原始插座，这一路是控制低空的，所以我们要找这种原始的，里面带并头的。测量这一路是漏电的，那就拆，把零线和火线都给它分开。从这个地方测一下哪路线是漏电的，测这一路看指针摆动，漏电。测其他的2路线，这里面一共3路，测这一路正常，测这一路对地也正常，上面这一路也正常，漏电的只有这一路。接下来就找这一路线去往了哪儿。在这一个卧室有一个学习桌，学习桌这儿有原始的插座，好家伙，这里面也有并线头，把火零线都给它分开。从这个地方再测一下哪路线是漏电的，测量地线与下面这根线正常不漏电，测这一根线指针100到头，这根线是漏电的，这一路漏电。看来漏电的地方还得在前面。从这个配电箱往下，在这个插座下面有一个插座，这一个也打开了。从这个地方测量，这一路线是正常的不漏电，这一路对地100到头漏电。漏电的这一路线就是通往了这一个插座，它俩距离连1米都没有。从这边测，火线对地，零线对地，火线和零线之间都漏电。那从这边测呢？测量火零对地之间，看指针摆动，也是都漏电。就从这一个插座到这一个插座漏电，怎么为什么你屋里还漏电啊？它跟屋里应该没关系了，应该是没关系啊。还漏电呢。明明前面线路已经分开了，为啥后面还漏电呢？还漏电啊！不管了，一个一个把它击破。先把餐厅这一个线给它换了，把零线和火线全部抽出来。但是抽出来之后才发现，所有的线上面没有任何伤痕。测是漏电，没看见任何破流，就测这路线漏电，但是抽出来一点伤没有。测量火线零线对地，火零之间这路线都有问题，但是把线抽出来一看，一点伤都没有。那就上大招，看一下这根线的绝缘到底咋样。把这根线全部放在水里，2头给它悬空，咱再用指针表测一下。黑表笔直接放在水里，测量这路线，看指针摆动，100到头。虽然线上面没有发现伤痕，但是这路线的绝缘已经完了。100到头了。那为什么看不出伤来呀？不管了，再看卧室这一路，卧室床头这一侧也有2个无孔插座，把这一路也打开。这也是一个原始线盒，把里面的线路都给它分开。这里面是3路线，按道理来说，餐厅的插座已经分开了，为啥这个卧室的线路还会漏电呢？分开线再测一遍，测这一路还是漏电。这一路线我拽了哈，懂是吧？
这一路线漏电。一样也是没发现破皮的窝。也是没伤。140吧？对，我给你测一遍。同样的方法，把这些线全部放到水里，两头全部放在外面，黑标笔直接放在水里，用红标笔测量这路线，看指针。别打了。两路线全部漏电，但是都没有外伤。这种故障有见过的吗？没办法，只能给它重新换线，先换餐厅这一个。来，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，好。接下来还记得怎么拆的吗？怎么拆的，怎么给人家装回去。好，所有的线路恢复完之后，咱再测一下绝缘，测量地线与灵火线，指针一动不动，不对，没有打档位。哎，点是没有了，这都没问题了。把电路恢复。好了，试试吧。再查下电流，这一款属于0.00毫安。是了，1号。看现在剩余电流1.09毫安。国500都行啊。好了，维修结束，收拾家伙，准备下一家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